呃，最近这个也世界上发生很多的事情，那么我们嗯关心学生原理，让我们看到啊，我们在这个世上应该有什么样的态度。那今天我想分享的呢，是这个，也是跟我平常呃这个生活也去教会，然后有的时候有很多人要这个提到这个我们如何护卫我们的信仰。啊，那基本上呢，这个呃，就或许大家会很多人问的一些问题啊，那么这个上帝存在吗？上帝随时随刻嗯都在都在看着吗？啊，做一些小坏事会不会被抓到？然后这个，神是这个无所不爱all loving God，世界上怎么还是有这么多的贫穷，呃苦难，和邪恶啊，然后呢，这个最后还把上帝自己的小孩，这个好像嗯嗯不听他的这个或者是不信他的，这个跟他意见不同的，全部都这个不只是小小的惩罚，这个是永永远远呃最深的苦难的地狱啊。那这个如果神希望大家都呃能够知道他、认识他，然后看到他的作为，那为什么他仍然是让人隐藏看不见啊？这个多让人能够看见，好像不是就解决了吗？啊，然后这个在江南地这个所谓的 genocide，把所有的江南地的人都杀光，让以色列人能够呃在居住在那里，这个呃说得过去吗？Morally justified。然后最近也看看新闻，这个世界各地也都在战争。那当然看我们是在哪一边啊，那跟这些战争的结果好像有很大的区别。所以呢，那我们就想一想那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然后这里呢，要强调啊，这个借着，不是没有，不是不借着哪一个宗派的基督教，这个就不能到父那里去了啊。基本上耶稣就是真理，真理就是耶稣啊。所以呢，这个耶稣在这里呢，是不借着这个道路、真理、生命啊。不借着真理，这个怎么样都无法见到天父，也无法到父那里去。所以真理包括诚实正义啊，不能够说为了我们自己这一边啊、这一国这一派不诚实不正义真理绝对是诚实是正义的啊。呃，这个很多圣经上的经文，都包括真理的这个定义啊所以人的虚假、自私、傲慢、贪婪、仇恨这些呢，都绝对不是真理。这些呢，有的时候可以
对我自己的这个利益有帮助啊，一些的虚假做生意啊这些贪婪啊，要有贪心，好像有的时候这个事情呢才会比较有动力啊。唯独这些呢都不是真理，这些都与耶稣无关啊。这个借着这一些的方式啊，或许可以帮助我们这一边，甚至帮助基督教啊，可是呢，都跟耶稣无关，无法接近天父。前几次提到迫切祷告，然后这个迫切，什么事情这么急？上帝没看新闻吗？为什么这个新闻都出来了？我急得半死，我们急得半死，上帝怎么还没看到？怎么不急呢？他为什么没有注意呢？啊，然后没有注意，然后呢也没有主意，需要我大声祷告，哎呀，告诉他应该怎么才是对的。摇他的手，然后讨好他，多奉献这个呃，做一些好像他特别喜欢的啊，像有人喜欢吃的有食物做一些好的食物他喜欢的啊。那如果没有这样迫切会怎么样呢？嗯，我的期望呢，就是是不迫切的话，好像这个该实现的事情就变得不会实现啊。那这些该实现的事情是上帝的旨意我们觉得是上帝的旨意，是基督教希望看到，也可以说呢是我的期望那当然我们觉得我的期望就是上帝的期望。所以我上次讲到这个急躁大声呢，事实上是人的软弱这些人的一些虚假然后事实上呢，我们羡慕那些属灵的人，常常说自己呢，我一切都是靠祷告，我这个我手术成功都是靠祷告，不是靠医生啊，这个呃我的这个买到好房子一半的价钱都是靠祷告啊，我去 cruise 找到了这么便宜的一半的价钱，也是靠祷告常常说这样见证的呢，我们陷入它是属于，事实上呢，并不是模范基督徒的榜样这些常常讲要靠什么靠任何的行为，包括祷告这个行为呢，也反而是一个一天到晚要讲啊，好像不讲就不信那反而是不信的表现。这个迷信呢，不是属灵祷告的结果呢，应该是交托平安啊，不是还需要一直在这么用力这样子的一直说那上次讲的这个比较详细，对，不需要一大堆的祷告的动作就可以交托，然后这个却也有蛮有平安的人，这样子的人就属于的不是一天到晚要挂着我祷告有平安里面有喜乐，有正义，有谦卑，有善良这个没有靠一大堆让所谓的动作，这样子才是属灵，才是榜样，是跟神亲近的人。所以这个往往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是相反的，这样子的人，大家以为不注意所以不注意这些，反而以为他们不属灵见证自己靠祷告动作得到大好处的这些事实上是贪婪的人得到大好处，靠着祷告得到大好处那这样子祷告的上帝是什么？这个祷告的上帝是好处啊，目标也是好处，这个过程也是好处，所以呢，这一切为了好处，那只是表示人的贪婪不是属灵，不是跟神亲近那前几次也讲到，上帝需要被人崇拜吗？答案是
no 虽然我们所谓的崇拜啊，可是呢，这个需要人所谓的那样子巴结这个这个是把它摆到这个最上面。那事实上呢，有这个需要的反而都是最低级的啊。最好的领导者都不需要人一天到晚挂在嘴边来称赞他他自己的好，他自己的善，他自己的这个聪明也好，啊、这个是不需要人的这些称赞来肯定的需要的呢，实际上是最低级的啊，是偶像需要被人奉承，才能得到这样子这个得到的呢是这个懦弱的人事实上自己这个跟神亲近的人，也不会需要去奉承别人而是懦弱的想要得好处的，然后借着这个奉承得到这些这个偶像给他的好处油腔滑调、这种虚抠的这种的崇拜。事实上呢，在圣经这个耶稣的生活里面，耶稣是生明厌倦这些所厌倦一切这个真神也不会因为恶人的崇拜而动摇所以心不正的人怎么祷告这个真理的神也不会动摇不会因为这个祷告的动作多，会用什么样的方式，真神没有崇拜呢啊，也都不会改变啊。这个这个忘记崇拜啊，这个真神就是真神，他所行的真理，真理就是真理，有崇拜没有崇拜都一样他也永远不会报仇反对他的人所以我们很怕说，哎呦，得罪神没有去做礼拜不高兴奉献少了不高兴你做礼拜的时候穿着不够，不是 Sunday's best，那个穿的是最漂亮的好像也不荣耀他然后怕他会报仇这些这个没有做的很好的呃，做个基督徒还不这个做的是讨神喜悦的事这个常常想到遭遇到一些不好的事，都是他的报酬真神不报仇不 retaliate 可是呢，上次讲到了这个人需要好像这个崇拜的一个关系，神需要在真理神面前完完全全谦卑，完完全全像是俯伏敬拜一样那只是刚刚说的真神不需要这个动作，还是有没有可是人需要完完全全的谦卑啊。谦卑是人需要的，不是神需要的这个前几次也听到上面那边这个选民杀尽外邦人的敌人吗？那现在中东美开战争那对于伊朗这个国家，要怎么处理呢？因为把他的首领杀了，那下面谁来做首领呢？啊、这个这个这个邪恶的根有除掉了吗？仇恨的根有除掉了吗？他们对以色列的仇恨，除掉了吗？这个首领杀掉以后，是不是这个全国都会这个喜欢美国，喜欢以色列呢？那大家自己想一想那这个让这个杀尽外邦人是上帝真正要以色列这么做那这个外邦人就不是上帝的子民只有以色列是选民这个要杀尽他们是上帝真正的心意呢，还是犹太人这么以为写在他们的圣经上啊？那这里呢
就是说大部分我的这个同事都认为这个是所谓的 Jewish nationalism 民粹主义啊。那或许我会以后花时间讲一讲这个所谓现在的这个 White Christian nationalism 是什么啊？那我所认识最有爱心的人，都不希望看到战争。不管是谁输谁赢，战争永远不是好的。我年轻的时候没有这样子的认为，认为把敌人都打败啊，被弟兄们都打败啊，是好的。但是真的有爱心的人，不会希望看到战争，不希望看到这个我们所认识任何人的损失啊。这个街上看到有车祸啊，我们不会，这个呃看一看，哦，是我不喜欢的人被撞到啊，因此我高兴，不会幸灾乐祸啊。有爱心的人不希望看到这些啊，甚至呢也不喜欢有任何的冲突啊。充满仇恨的人呢，喜欢冲突啊。嗯、他喜不喜欢打仗呢？他喜欢打仗，喜欢别人被打败啊。那他非常非常惧怕自己被打败啊。所以这个喜欢冲突、喜欢打架、喜欢战争的人呢，呃，不是喜欢自己受伤、自己死亡啊，喜欢霸凌那些弱者啊。所以这个世界上很多弱小的国家不堪一击，所以呢，这个强势的国家会呃这个充满仇恨的领导者会这个找机会霸凌，找借口、找理由说这些也是坏的所以我们可以霸凌他们这些人以别人的痛苦嗯为这个娱乐这个常常讲的这个 build my happiness other people's suffering 那我这里讲的还不只是 happiness 是呢以别人的痛苦这个为 entertainment 这个那真神呢是万年的亲爸爸不对属耶稣的人呢渴望世界和平这个这个呃真正的天父是希望他的子女在世界上都和平相处，彼此相爱，爱神爱人人人呢能够尊重他人，也被他人尊重那前几个月呢，那耶稣的福音是什么？不是什么啊？那有很多这个传福音这个方式、那个方式有些台湾的这个样子的机构，没念神学的这个带领人教会好像传福音很兴旺，就来洛杉矶来传讲大家都好崇拜啊，可是这个发现呢。来传讲的人很暴躁脾气很坏，没什么内容那基本上呢，就是要教大家怎么包装福音啊，然后如何呢，这个有这个策略计谋啊，然后怎么用这个好的这些话剧请人吃饭请人喝咖啡然后用这个明星篮球明星来把所有的明星喜欢打篮球的男生都招进来那么看到这个篮球明星啊就会愿意决志相信因为他也希望像明星一样那这个我是有信的明星教，不是政治理性耶稣那这个需要这样子推销的的超市前面印一些传单这些这个苹果的手机不需要这样子的推销，没有人在这个超市前面推销苹果手机要推销的呢，都是
没有人知道擦的破皮，那文明买了大概回去都会后悔的啊，才需要这种推销的努力。那这个福音呢，不是上天堂的一个密码，传个说法或者一个教育，也是来推销一个安慰剂，因为这个安慰剂好像也不能被证明是错的啊。可是接受了以后发现，哎，好像也没有那么多的效果啊，因为效果不是这样子，这个说说就可以得到的，对，不付代价，也得不到那个效果，接受这个东西呢，也没有什么用啊。那耶稣真实的好消息呢，是给这个世界上好像不是占到最多的便宜，也不是站在就是最高的这个岗位这些善良、谦卑、诚实的人，这个好消息呢，是给这样子的人肯定，也盼望的人都朝着这个方向来过一个啊、这个爱神爱人，这个有平安喜乐的生活。宣告平安喜乐，不需要世界的这些优势虽然大家都在追求这些优势，对耶稣的好消息呢，是只能被这样充满耶稣生命、善良、谦卑、正义有气的人见证啊。这个传福音呢，不是靠嘴啊，不是靠策略，不是靠包装啊，不是靠顾到会啊。是靠生命影响了生命这个生命需要花时间，那影响也需要花时间，所以没有什么5分钟的布道，没有一个钟头的布道，生命的影响需要生命啊，那这个我们刚刚讲到了这个信仰需要护卫吗？所以有一门学问在很多的神学院常常强调叫做 apologetics。跟 apologize 很像卫道学、护教学啊那这个不晓得大家会不会念？Make Christian great again。世界上呢是有很多无神论者atheists，可是呢，大部分呢，还不是，就是说不是这个义不是我们的敌人啊，这个他们不相信神，不相信什么神呢？每一个人心目中都有 some kind of God that they live by 可是呢，这个 some kind of God 呢，不见得是一个 religion 所以呢，这个 atheist 呢是 A 什么呢？A the God of a religion 是不相信某一个宗教所这个所传的这个上帝可是事实上呢，每个人似乎心里面都有一个这个有一个 God 在的啊。那基督徒呢，觉得他们越来越猖獗我常常听到现在这个呃伦敦有越来越多这个伊斯兰教徒那这个在洛杉矶以前都是亚洲人、韩国人教会把美国人的教会买去了美国人教会没有人了韩国人把它买去，现在担心是佛堂把基督教教堂也买去，所以呢，很多基督教的教堂呢说佛堂 offer 多少这个钱我都不接受，找理由找理由不接受这些的 offer 发现他们越来越猖獗，所以可是呢，我们忘了那我们曾经在美国是多数，在欧洲是多数，那别人看我们是不是觉得我们也在他们的眼中猖獗了平常都不这么想，我们认为我们应该有的优越地位是理所当然的他们呢这么多讲的跟我们不一样有的看到头上包个布实在是看不顺眼啊。那这个我们忘了我们以前占有的地盘
地位优势啊，我绝对不否认啊，属于我的华人有优势啊，我当然喜欢啊，基督徒我是基督徒有优势，当然喜欢，我被别人尊敬，我当然喜欢，排队人家会让我排到前面，当然喜欢，当然是好啊，所有的事情我有优势我当然会喜欢，这个方便不只是小小，实在是大很方便啊。我也希望所有看医生，我都能够看到最好的医生，不要一天到晚，看到这个短的比 AI 差太多的医生啊。那所以呢，我们都希望把他们的击败消灭啊。可是他们可以消灭吗？怎么样才会 disappear 呢？啊，这个印度把这个untouchable 啊，这个把它全部都排除在这些最穷的这种区啊，可是他们还是没有消灭。穷人不会消灭，穷人的问题永远都是大家的问题啊，永远也不能彻底的隔绝掉啊，所以我们都要想这个问题，大家要怎么能够一起来承担来面对啊。那这个当我们这个信用被人怀疑的时候，如何应付呢？我们会研究出许多绝对性的这个攻击啊，强调我们的绝对性，我们的上帝无所不知、无所不能、无所不在啊，所以这个上帝知道一切啊。那这是嗯，哎，这个讲传出去有怀疑的人，就好像会被说服啊。可是刚刚讲到这个如果上帝这个这个这些全部都知道，然后呢，上帝又是 all loving 啊，是爱，那为什么还有这个呃不幸的事情英雄啊苦难啊？那这个我们怎么证明这个所谓三的 omni 无所不知、无所不能、无所不在呢？就刚刚讲到旧约预言的印证啊，旧约某一种的解释这个可以解释到这个你看这个有世界上哪一个国家灭亡了几千年以后，能够又重建讲到以色列这个必定是因为就业有这样子的预言。可是以色列的重建呢，也不是因为人祷告啊，是因为种种的这个人的一些的手段使这个以色列啊，经过英国啦、这个欧美的强国，在中东再次的建立起来对这个中东的人会认为这是一个政治的事情啊，所以这个问题呢，永远都是世界的大问题啊。那这不中国人啊，这个神爱中国人吗？那中国人问题怎么处理呢？啊，这个上帝的启示为什么只有选，比如他也不选中国人呢？那这个问题呢，是中国人才会问啊，这个非洲人不会问这个上帝为什么没有启示给中国人they don't care 我们也是不用 care 上帝为什么没有启示给一些哪里的原住民嗯，西方的宣教士呢，强调基督是独特，所以其他文化教导的孔子这个呃老子庄子这些这个中国的传统佛教都是错的不是一点的错，全错啊。所以呢，那有些中国人呢，就找到一些回应为了要说服基督徒中国人信基督教，所以说这个中文的字这也都是所谓的 apologet 这个船比如舟上呢加上了八，然后加上了口所以呢早就知道挪亚这个方舟是一个舟，然后再加上八
个人啊，然后义呢是羊在我的上面啊，然后这个贪婪的婪呢是两个木两棵树啊，在那个女人的这个上面，就是在伊甸园里面，女人是这个旁边有这个生命树，还有这个辨别这个善恶的果子的两棵树啊，好像呢这就好像是压倒性的证明这个事实上呢，这个圣经的真理呢，也已经明明显显在中国人当中证明中国人知道圣经，认识上帝。那好像这样子，中国人就没话说了吧？可是为什么没有就光明正大的把这个孔孟学说啊，道教啊这些就光明正大的直直接接的把耶稣基督说明白呢，清清楚楚呢，像希伯来圣经这样的明显显现给中国人呢？啊，那我自己也曾经下了一些努力学这个 apologetic 怎么这样在布道会，因为年轻人嘛那时候有人说我将来会成为一个最成功的这个呃美国的这个 youth pastor 那总要学一些布道如果我也是布道，然后几千人就都决志然后这样子能够肯定某一些这样子这个成功的地位。可是呢，后来发现呢，就算我布道举手了，后来都又不信了没有去教会了，然后发现呢，这些这样子的这种辩论并没有能够说服真正就是常常会碰到我的家人好朋友并且发现那些起先是羡慕这些所谓有传福音恩赐的人，觉得他们全是好的，后来发现他们并不是这么好。然后发现他们跟普通人也没有什么差，后来发现呢，有些人比普通人还差，然后后来发现呢，这些人问题最严重他们这个讲这么多，并不是出于真正的生命和爱心，人格常常不败讲是讲，可是常常呢，你只要不跟他同意，就有冲突那在我带的青少年中呢，大部分人都是想的是自己有少数呢会碰到有一些爱好研究这个 apologetics 如何研究辩论教义的，起初会觉得这些人怎么特别属灵那后来发现呢，这些人只是因为个性这个孤僻并不是真正的属灵，跟其他的人并没有好的关系，也对别人也没有任何的爱心所以这样子呢，几十年之后，我会发现呢，所谓的味道学中间有很多的矛盾啊这个靠证据，事实上就是没有信心有信心的人呢，不需要一天到晚还要去证明。如果信仰可以完全被证据证明，那就不需要费了，不需要信心信心就是不能够完完全全证明。去看医生不是因为需要信心今天哪里有 sale，Costco 有 sale，东西卖便宜我不需要信心去 Costco 因为已经证明那里的东西不错，而且也便宜的如果有这样子的证据证明的话，对，不用信心也不叫做 faith 事实上呢，这个辩论，一天到晚辩论才是没有安全感的恐惧的原因夫妻的爱一天到晚要去证明，要去宣布，在人面前亲嘴这个有一大堆逢年过节都有大礼物，这样子还要去证明这样子夫妻有爱，这表示有真爱吗？还是说送这些礼物是事实上是怀疑自己怀疑这个自己送了礼物，希望对方也回送礼物这个需要礼物是怀疑对方到底爱不爱我啊，这个
也希望别人也送我这样礼物，因为我也怀疑对方到底爱不爱我啊。那有些夫妻呢，需要随时检查彼此的手机啊，我认识很多人是这样子，嗯、这是爱吗？需要这个辩护证明这个夫妻的关系，要查查看手机上有没有跟别人这个的联络有没有这个常常是妻子要查丈夫有没有跟别的女性联络啊？那当然上面有 Linda 啊有Mary 啊 Mary 我觉得有这个是谁那事实上呢，这样子就早已经失败了啊。嗯，多好的证明，事实上也不能挽回啊，因为她不信任丈夫表示呢，事实上她不爱丈夫，信任的话就不会怀疑她不爱这个丈夫，丈夫也不爱她啊，已经一天到晚都是有外遇的行为，才需要妻子一天到晚要像这个侦探一样去检查，已经失败，这个里面彻底的崩溃啊，然后要以世界的游戏规则去反驳里面的这个惧怕，所以这个失败的婚姻观也是如此，失败的信仰需要这个 apology 去一天到晚去伟大去辩论事实上也是如此啊。那这个在这个 apologetic 里面呢，去学这门学问的话，神学院主修的话，会给自己制造各式各样已经预备好答案的疑问所以这个 apologetic 里面学的呢，就所问的问题事实上不是真的 question mark 这已经把那个 reverse engineering 就把那个标准答案，这个先想好的这个问题所以呢，表示我很了不起，我都可以证明我是对的啊。往往人并没有问那一些的 apologetics 回答的问题这个所谓的打倒稻草人先把那个大稻草人这个把它立起来竖立起来，然后呢，一直去打然后把它打个半死，把它打倒了觉得我 bug 那事实上并没有达到真正那个敌人这个稻草人是自己设立的，所以常常我以后才发现是这个问题然后呢，这个 apologetics 呢要把这个真神圣经当做犯人来审问然后由这个人的这个律师来帮助辩护啊，这样是对的吗？一天到晚需要去辩护，是不是把真神、把圣经当做犯人呢？然后这样子辩护那这个圣经呢，不是一个几千页的 legal document 对他写的东西呢，是希望能够兴起一个信仰，希望能够 inspire faith 而不是一个 legal document。legal document 必须是重重复复的做一件事是这样子不是要把所有的 possibility 呢全部都解释出来圣经并不是这样子的一个 document 这个信仰需要自己的体验啊原则勇敢地去面对未知不是用证据来证明这个波导这个位置，让生命没有未知而是以原则勇敢地去面对未知这里一个提醒理性是必要的因为这个理性能够纠正偏激的迷信，所以信仰中也是需要理性。再次强调，这个信仰里面需要理性需要问一些问题，然后呢去寻求一个方向可是呢，这个理性不是信仰的基础，这个 faith 基本上不是用 argument不是用辩论来
是来肯定的啊。所以理性有必要啊。我刚刚讲了，敬畏上帝是人必要的，不信也是信而必要的，可是不是基础啊。我们不需要把狮子关起来，然后替他做这个装甲武器啊，这个怕他打败过别的动物啊。这个我们不用这样子，狮子呢把它放出来，回到自然界，它有足够的能力能够活得好好的啊。那 apologetic 呢是启蒙时代的时候，这个大家基督教这个对自然界医学那时候这个自然这科学和医学呢，已经很明显的取代了很多教会之前的地位你生病需要祷告，然后生病可以看医生这个宇宙这个地球是圆的地球绕着太阳，月亮绕着太阳，别的一些的星球绕着太阳啊，这些讲法的，好像颠覆了那时候教会对自然界的解释，所以大家开始起了这些的一些的这个自己心里面的不安这些东西被科学取代地位被科学取代，所以教会的权威呢就不太能够维持了，开始有人觉得不需要服从在教会的权威之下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呢啊给自己说给自己听那个所谓的 apologetic hardly ever win people to our side 就变成是自己说给自己听的辩护这个嗯嗯说服自己，说服不了别人真神如何教导我们？要有真诚的爱心不虚假的谦卑，可以面对挑战的勇气。真神教导我们是这些，真诚的爱心，不要说谎那爱真的爱就是爱也不去这个算一算是不是有回报然后这个真正的谦卑，不是中国人叫表面的谦虚真实的谦卑，然后有勇气，负责任的勇气，负起责任的勇气，那就是让不需要那么多的辩护不需要装模作样的传福音，不需要装模作样的迫切祷告，也不需要装模作样的这个崇拜这个把上帝当偶像一样，这样子来奉承崇拜。假行为欺骗不了真神啊，这个假的敬拜崇拜对真神来讲是厌恶的这个对好的领导者也是这个厌恶的对于好的这个任何好的关系里面，这一些的作为都是使关系失去它本身的真实性那当然不表示所有的行为都是错的这个福音派神学好像讲要凭信心不靠行为，所以呢，所有的行为都是错的，甚至到一个极端呢，所有的坏人，你只要他能够说某一样这样子的这个宗教的一些这个宣告它就是好的啊某一个政府官员这个为非作歹比方说我也来为某件事情祷告，这个人是好的就是从全坏变成全好，只要他提祷告这两个字啊，那这个我们不是说所有的行为都是错的那这个真信心呢需要真行为，那这个去年我也讲过，前年所以呢，这个信心跟行为，真信心、真行为并不冲突耶稣的生命呢，需要操练对，不是一个布道会就可以拥有耶稣的生命这个生命的操练呢，需要付上代价，需要花时间，需要全人的委身，不是 free 的
不是这样子，外面发的都免费啊，不是免费，一个全人的委身啊。就在我们的圣经希伯来书12章1节讲到，我们既有这许多的见证人，如同云彩围绕着我们，就然后放下各样的重担，脱去容易缠累我们的罪，存心忍耐，奔那摆在我们前头的路所以这一切呢，都不是 free 都不是这个轻轻松松是一个全人的委身那我们仰望这个祷告最后得到的结果是能够仰望，能够交托不是一大堆一直需要重复的动作，需要算几个钟头这样子。仰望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我都仰望那将真道创始成终的耶稣这个真理刚刚也讲过了这个所以呢，他因为摆在前面的喜乐的轻看羞辱，受了这个十字架的苦难，坐在神宝座的右边所以呢今天讲的这个需要这个护卫信仰吗？答案是寻求去这个操练，去认识真正的耶稣学习像耶稣委身爱人，学习谦卑，绝对的诚实，学习负责任，学习为别人着想，不要一天到晚为自己着想。每一天起来想一想，今天可以有什么事情我可以为别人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怎么样也可以把这个我喜欢的事情分享给别人，让别人也得到同样的喜乐。分享的喜乐是加倍的喜乐分担的重担是减半的重担常常这样子活着，真正相信信靠耶稣的道路是我们应该有的结束一个祷告，谢谢主爱我们，盼望主让我们里面真的有正确的方向，学习像耶稣，见证耶稣，荣耀耶稣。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我们唱诗歌518首，诗歌